知道吗？鸵鸟蛋的蛋壳非常的坚硬，居然要用锯子才能打开。我今天就来挑战，用橡皮筋勒爆鸵鸟蛋。橡皮筋这么细，怎么可能勒爆嘛？那1万根橡皮筋总可以吧？我要是挑战失败，评论区粉丝的作业我全包了。点个小心心开始。50根，100根，200根。再来一次。好累啊，已经勒了300根了。别看这橡皮筋软软的，勒久了手好疼啊！我不想做了。粉丝都给你鼓励了，你怎么能放弃呢？好，宝宝们快进直播间，看我用1万根橡皮筋勒爆鸵鸟蛋。